袭红色水手制服，超短的迷你裙配上金色长发，充满了 AKB48 的朝气活力。但靠近一点看，她可是41岁的日本摇滚歌手 GAKUDO。都用女装粉末登场，还大跳 AKB48 的劲歌热舞，甜美的模样简直比女生还娇媚。日本演艺圈最近吹起男扮女装风，这些型男大叔可不是随便虚应故事，一个比一个扮得还妖艳。譬如民谣乐团柚子的主唱北川悠人，金嗓华丽的歌姬装扮，真的想不到他是个男儿身。北川还曾经巧扮日剧《东京爱情故事》的丽香，经典造型叫人赞叹。清纯的扮相和铃木保奈美相似度超高，让人想多看一眼。比女人更女人的还有他，新时代男星菅田将晖。男だよ。俺蔵之介。よろしくね。他在最近上演的新片《海月姬》当中扮演超爱女扮男装的富家少爷，美型的时尚装扮，完美的身材比例，加上天生的小脸蛋，媲美模特。说他是今年最让人惊艳的女装男子，一点也不夸张。新世代美型男冈田将生同样为电影牺牲，换上白纱和男演员玩亲亲，大跳钢管舞。只可惜一毛腿毛没处理好，否则他天生的一对大眼、性感的丰厚双唇，真的就和卡哇伊的和风妹没两样。九位人君综合报道。